歼-20 飞行员孵化器升级，还创造了空军的一个历史记录。大量装备后，这是具有战略意义的大事，敬请关注。随着新一代战斗机的不断入役，国人把目光都放到了歼-20的装备数量和何时形成战斗力的问题上。事实上，对歼-20形成战斗力做出重要贡献的还有一款军机，这就是被称为歼-20飞行员孵化器的教石。据媒体报道，韩国工业宏都公司正在交付教石升级版，不但大大提升了歼-20飞行员的培训效率，还创造了空军教练机的一个历史记录。这种教练机已经具备了战斗机性能。据中国航空报报道，升级版教石被称为战斗教练机，意味着该机不但能完成飞行员的战术培训任务，还能直接当成战斗机来使用。据报道，升级版的教石已经完成了出厂试飞，将很快交付部队。该机相比基础款教石做出了重大改进，安装了战斗机采用的高性能机载雷达，机头前方加装了敌我识别天线，还在垂直尾翼顶部配备了先进的电子战设备。新量产的教石升级版被认为与 L-15AW 型类似，除了没有安装带加力的发动机外，基本是 L-15 作战能力最强大的型号，可以执行对地攻击、截击防空和飞行员培训等多种作战任务。中国自然不会拿教石当战斗机来使用，这种加强型高级教机最厉害的地方就是可以帮助飞行员全面地掌握三代机和四代机的技战术。据介绍，高级教练机以前主要用来培训飞行员的技术，也就是完成飞行员的基础训练。教石改进型最大的不同是可以训练更多的实战化项目，能够让飞行员全面掌握各种实战化的技战术，减少歼-20飞行员的培训周期。据悉，原来一名可以驾驶歼-20的飞行员在飞行学院完成战斗机入门训练之后，还要用教练8进行培训，再送到部队驾驶二代机，然后再选择优秀飞行员送到去飞三代机。能够飞歼-20的飞行员一般都拥有较为丰富的三代机驾驶经验，教石厉害的地方也就是一步到位，培训完成后就可以直接飞三代机或歼-20，大大提升了部队的训练效益。据航空报报道，到三月底，宏都公司共完成了50余架次军机交付试飞，有12架军机等待客户整机检查，另有28架进行单向检查，还有2架教石交付到了试飞站，2架完成了整机喷漆。这意味着未来教石教练机装备的数量不会少于50架。教石大量装备后，中国空军新一代飞行员的培训工作就会变得更为简单高效。这是一件具有战略意义的大事，值得我们骄傲。